宇宙誰在暗暗笑，輕輕送人家仙樂處處飄。女孩沿到赤腳在眺望了青草，隨他心情慢慢搖。最老的東西是什麼？是大家出生以學會唱的歌。永遠青春是什麼？大地的歌，每日每夜唱和。鸟儿可以要再叫，想给这人家仙乐处处飘。雨儿可以降下了，是不想孤独的风儿静静摇。宇宙谁在暗暗笑，轻轻送人家仙乐处处飘。女孩沿途赤脚在眺望了青草，随她心情慢慢摇。最老的东西是什么？是大家出生以学会唱的歌。永远青春是什么？大地的歌，每日每夜唱和。老人可以老了，听不见人家仙乐处处飘。少年可以变大了，难道听不见微风依然默默摇？听不见微风依然默默摇。